2026年想买房的人注意以下这3件事情。去年的房市因为第7波信用管制的关系，只能用个惨字来形容。2年前呢，因为台积电的话题，让高雄的房市忽然活络了起来。2024年高雄的房价直接往上飙了19.7%。接着呢，新青安导致全台大量的投资客进场，但2025年受到信用管制的影响，市场逐渐的收敛，进入修正期，下修了4.3%。再加上呢，刚性需求的换屋主，第2户需要押切结，银行的审核更加严格，导致呢整个大环境投资客止步不进，刚性需求的换屋主也不敢换房。然而今年呢，预估交易量会达到25到26万户。当这些房子交屋了，可是信用管制依然存在啊，导致银行更加保守，所以核贷的时间可能拉得更长。虽然呢，我们杨总裁在年底有说要给银行做自主管理，可是这只是给予弹性，而不是松绑，本质上并没有任何的改变。简单来说呢，不是你要不要买，而是银行愿不愿意借钱给你。屋主不可能赔售，你也不可能创高价买。信用管制呢是让交易量变少，而不是把房价打崩。2026年买房一定要注意以下3点：一，请中介与代书协助你做贷款的评估；2，健全的心态，只要可以买在行情，那就是合理。3，拉长你的交屋期，银行的核贷只会更加严谨，所以排拨的时间相对也会拉长。欢迎底下留言分享今年你对房市的看法。老王买卖找老王，关注老王，公司。